在台湾棒球的历史上，有非常多的球员因为假球、赌博或者桃色风波的原因离开了球场。他们带给台湾棒球的伤害是无论如何都无法弥补的。只是身为球迷的我们，总会在某一个时刻看到某一个人，就会突然想起了这些迷失的职棒球星们。Hello， 大家好，我是 Stanley。 迷失系列好久没有更新了，今天要介绍的主角算是我在看棒球初期印象非常深刻的一位球员，他跟陈金锋同一年旅外归国，在投手球场总是霸气十足，同时有个响亮外号西班牙中的黄俊中。里面最后我会解释一下西班牙中这个绰号的由来，但我们就先从他小时候的故事开始说起吧。出生自屏东潮州的黄俊中，少棒在四林国小纯粹只是因为兴趣开始打棒球，没有接受太多正规的训练，但他的天赋却被高雄的名校五福国中发掘，因而离开家乡到高雄打球，后来进入了当时刚成立青棒队的三明高中，以投手身份开始闯荡。虽然三明是新球队，但曾经没几年就已经拥有打进金龙旗前八强的能力，因为当时同届的包括林月平、高俊强、张义德还有黄俊中等四个人都能够将球速吹到140公里以上，也得到了一个三明四剑客的美名，更让三明高中逐渐壮大了起来。在欧兴贤教练的指导下，黄俊中的投球功力大幅度进步，急速逐年成长，已经能飙破145公里，并在高三那一年偶然碰到波士顿红袜队的国际部部长带领球探来三明高中探视的机会。当时黄俊中的能力已经吸引到他们的注意，同时获得了一次正式测试的机会。原本在首次测试时，红袜的台湾球探对于黄俊中的表现并没有太过于惊艳，但慢慢追踪之后，发现他不但球速快，控球也有一定的水准，球路轨迹更是不一般。后来红袜又加派了另外一名球探来台湾做一次 double check， 最后决定签下黄俊中。继谭姓名还有王朝成国之后，黄俊中成为台湾棒球史上第六位前进美国职棒的选手，同时也是红袜队史第一位。但相比王朝成国最低68万美元的签约金，黄俊中仅仅拿到6万美元。就以加盟记者会的规模来看，受重视的程度完全无法跟他们相比拟。尽管不被看好，连小联盟使用的球具跟手套都必须公开喊话来找赞助商，但黄俊中赴美初期的表现其实相当亮眼的。第一年就从新人联盟升上 1A， 并从后援转任先发，还成为队上的胜投王。隔年季前被 Baseball America 评为红袜农场新秀第15名。黄俊中为了更快融入美国的环境，还积极在休赛季加强语言，英文可以说是越说越好。不过层级仍就停留在 1A， 角色也回到了担任后援居多，成绩却没有太显著的进步。尽管拿了6胜，但防御率却高达 5.06。球季中一度因为手肘不舒服影响了表现的他，03年好不容易重新振作，季末获得了升上高阶业的肯定，想不到球季结束后却遇到了一个大问题。因为美国移民局紧缩非美国籍的海外球员工作证，黄俊中的申请延误，必须等到10月份才能回美打球。这代表他2004年整季都无法在小联盟出赛，只能寻求海外联盟的打球机会。好在这时，从未入选过中华城棒队的他，终于受到了青睐，与林恩宇在最后关头挤下了林月平还有庄宏亮，成为雅典奥运的正选名单。只是最终也没有太多表现机会，黄俊中甚至在奥运会之后传出肩关节唇不舒服的情形。虽然黄俊中跟红袜的合约直到2006年底才结束，但当时他的经纪人私自将他安排去给日职球团测试，就算最终没有成型，但仍就引起了双方的不愉快。加上红袜球团认定黄俊中是因为球队允许范围以外的行为导致受伤的，最终选择跟黄俊中解约。根据红袜总经理特助暨国际球探部主任的 Craig Stripley 在专访中所说，允许范围以外的行为并非指雅典奥运，因为黄俊中去打雅典奥运是有经过球团允许的，所以实际上他是怎么受伤的他们并不清楚，但并非像当时大家所传言的是他主动要求解约。总而言之，黄俊中在红袜队的旅程就这样结束了，但他原本还打算继续留在美国复健，同时等待机会，想不到中间回台湾服12天的补充役之后，他就被体委会以无球队代训的身份强迫他留在国内，并替他报名了代训选秀会。就这样，黄俊中的旅美生涯告终。即便他的伤势状况仍旧不明朗，但握有状元签的蓝绿熊队还是决定在第一轮第一顺位指名他，以月薪12万附加最高400万激励奖金的条款加盟，开启了他的中职生涯。2006年，蓝绿熊一口气补进了陈金锋、黄俊中两名旅美归国的球星，加上球队经营二军的成果慢慢浮现，从连3年垫底的大烂队，摇身一变成为坐拥上下半季冠军的霸主队。被定位为后援的黄俊中也慢慢在下半季找回身手，全年度收下7中季39元，防御率压在 3.04。虽然还不到状元身手，但以伤愈复出的第一年来说，也是可以接受的。当年度熊队的胜投王吴思佑，季末被千叶罗德给看中，选择转战日本职棒。
黄俊忠在队上的责任更加重大，而且球队原本找来担任守护神的洋将摩瑞在季初热身赛受伤了，让他必须扛下关门重任，结果他表现相当称职，开季前六场出赛都没有失分，也获得了生涯第一座的单月 MVP。 季中他甚至也被拉去支援先发，整季吃下了 83.2 局，拿下9胜5败12救援，防御率才 2.26，平均每九局可以送出 7.9K， 但连总冠军的狮熊争霸赛两边杀到第七战才分出胜负，也可以说是史上最经典的总冠军赛之一。但那年让我最印象深刻的是杨伯超那次代打追平分全垒打，不单单只是因为同一是追平这么简单哦，而是那天刚好是杨伯超生日，面对到的又是他高中同学黄俊忠，这个中职史上第一支总冠军赛代打全垒打就这么恰巧的发生了。杨吕文生总教练的用兵如神调度被捧到最高点，然而眼看只要适应中职环境的黄俊忠，却在2009年缴出一张令人失望的成绩单，出赛场数锐减，防御率也从前一年的二字头飙到5以上，在那个没有弹力球的年代，真的算是蛮差的表现。当时大家普遍都认为是伤势影响了他的控球，熊队领队郭建林也是这么对外说的，只是在把黄俊忠放进让渡名单之后才解释的。他认为黄俊忠表现低迷，伤势也没有完全复原，加上跟教练团有一些摩擦，但主要还是以战力考量将他给释出。我当时怎么也想不通这个逻辑，毕竟以黄俊忠26岁的年纪，又是熊队用状元签签下来的头号战力，仅仅因为一年的表现不佳就释出，这怎么也说不过去吧？至少应该也会有球队评估想要吸收他。结论就是没有任何一队愿意给他机会，有人猜测是伤势问题，也有人猜测是品性问题，当然也有人往更坏的方向去联想，而答案也在一年之后正式揭晓了。2009年黑象事件爆发，黄俊忠是捡到第一波约谈的球员，发现他跟庄宏亮原来是替雨刷集团居中牵线的白手套角色，黄俊忠不但承认自己的罪行，还陆续咬出了许多球员，最终他缴回不法所得，判决以缓起诉一年、劳动义务40小时的处分定验。但黄俊忠已经面临身败名裂的结果。当时他接受报道时曾提到，雨刷集团会透过亲友、同学、学长学弟、队友等关系，打探有负债、爱玩车、有经济问题的球员，先替他们解决问题，然后让他们掉入陷阱，一去不回头。而他自己也是被贪字所迷了魂，才会铸下大错。后来熊队也针对黄俊忠的行为要他付出代价，包括赔偿违约金、票房还有商誉损失，共2000多万。最终法院二审判决赔偿450万元。黄俊忠也从此离开了职棒圈，目前已经转战乙组棒球队，同时也改了名字，已经不是我们印象中的那个火球中了。做这支影片前，我对于黄俊忠完整的职棒经历其实不是那么了解，但从前面不被看好，到后来只身前往美国打拼，又因伤所苦放下一切回来台湾，其实我是打从心底佩服他的。但很显然的，最后变成这样的结果，黄俊忠已经失去了所有人对他的敬意，而且还是白手套这种角色，实在是让人难以接受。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底下留言谈谈你对黄俊忠的想法吧。我是 Stanley， 希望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可以开启小铃铛才能够接受影片最新通知。记得按下订阅 FB 按赞 ，IG 上追踪 Podcast 搜寻喵咪 Stanley 哦。我们下次见，拜。最后，我们来换一个心情，讲一下黄俊忠西班牙中绰号的由来吧。这个绰号其实是有三部曲的。第一部曲是在2007年的时候，黄俊忠面对新农牛队的总教练黄忠义上场代打。被他一棒敲出了逆转满贯炮，他当场蹲在投手球旁懊恼不已。就隔天第二部曲一样面对新农牛队，同样是满垒的情形。这次黄俊忠将打者郑达宏三振出局，随后看他口中念念有词。根据影片的唇语解读来看，这句话应该是叫你做也出来爬啦。想不到他面对媒体的询问，解释说这是他用来激励自己的西班牙语。想当然尔，大家就封他为西班牙中了。还不止如此哦，第三部曲就是在2008年的奥运八强三资格赛。真的西班牙队来了，在七局下半中华队打击的时候，西班牙的捕手接球之后嘴巴念念有词，就在休息室的黄俊忠看到之后，马上跟他来一波交流，再次向大家展现了自己的第二外语专长。从此之后，大家都相信他会讲西班牙语，没有人不知道他叫西班牙忠了。听完这个故事，大家应该都有比较不气了吧。